我有一种预感，就是这个东西放下去之后 ，What the？ 好了，我现在就放，反正等一下还是要躲。那你在外面，在外面。啊 ？What the？ 你不，噗呲。哇哩，可以的吧？有了，耶！隔离病房的钥匙，レントゲン室の鍵，魂雅月的手记，扫虾手记又要来了。1977年1月16号，对的，我在小时候曾经见过。在地下设备的后面有一个仓库，那里有一个大型的冷冻库。哇哦，そうすれば体を無理なく保存できる。只要把尸体放在那个冷冻库里面呢，就可以妥善保存了。哇哦，嗯，冷凍ストッカーを搬入した。今のところ誰にも気づく。卡勒得奈嘎，帮真要 kiss， 必须要嘎的。好，总之就是把那个尸体给放进冷冻库了。哦，他做了一个暗门，把它藏在地下室里面。这个字我不太认。这一位的右下肢呢，总之就先让他睡在冷冻库里面。時間さえかければ、すべての部位を安全に手に入れることができるはずだ。今さら焦るな。もうすでに何年耐えてきたと言うんだ。只要耗费一些时间，就可以安全的得到所有的部位，不需要着急，因为都已经等待了多少年了？等待了多少年？可能他的小孩跟老婆死了很多年吧。每当我睡觉的时候，都会梦见 Misako。どうしてもっと早く見せなかった。私には救えないと思ったのか。剣豪まで守れなかった私を恨んでるか。はじめまして。なかなか部位が手に入らない。何とかしなければ。Remain， 感谢追随的 following。美沙子，你为什么不早点让我看你的病呢？你是不是认为我救不了你呢？你是不是在怨恨我，因为我没有办法保护剑舞呢？美沙子是他的老婆，剑舞是他们的小孩。有一些身体器官实在是很难得到手，看来得想想办法了。体が手に入らない、患者がいない、誰も切らせてくれない。何を言うんだ？毎日夢を見る。我得不到身体，没有病患，没有人愿意让我切他们的身体，这是什么世道啊？每天我都在做梦，你到底在说什么呢？你。誕生日おめでとう、美佐子。はじめまして、カデユード様。Top Pips， 感谢追随 ，Thanks for following， 美沙子生日快乐。你们听听他在说什么啊？他讲话都被切了。我切断了大崎永野的左下肢。大崎生病了，因为急性的动脉栓塞，所以就组织就坏死了。開始したなら切るしかない。冷凍庫に保存しておく。既然组织都坏死，那就只能切掉啦。我要把它保存在冷冻库里面。好像在看医生的烹饪教室哦。原来地下有一个隐藏房间啊，看来可以去调查一下。还有，刚刚一瞬间都想要，脑中都想起《黄金传说》的音乐了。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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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看一下隔壁的房间哦。レントゲン室。这是照 X 光的吗？我应该是照 X 光的，对不对？还是拍贴机？进去拍大头贴那种，拍大头照。等一下来这里拍大头照就可以去面试了。
这两个房间。What the？ 吓坏！你们刚好看到这里一个看起来加班加很久的护理师走出来吗？他看起来加班加了三天三夜。ここに何かが？这个是，好了，中田兵的业务日志。这里应该不会有怪走进来吧？1977年10月15号。大宮健太の X 線の際、ご厚意で院長に代わっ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お休みが取れそうに なかったため、助かりました。院長对我很好、帮我替大宮健太拍了 X 光。多亏院長、我终于能午休了。院長真是个好人了。院長人真好。哇。佛心院长，佛心院长。関係者以外、立ち入り禁止。关系人士以外都给我滚，但是我有钥匙。ここだ。耶。真的是都没有出现在地图上。哪里啊嘞？那里有一个护理师，你们刚好看到吗？在。刚刚这边突然一个 spotlight 打下来，照在护理师身上，看起来很像要开始跳街舞了。请开始你的表演。你们如果没有看到刚刚那个护理师的表演吼，明天我上台 YT 你们就可以看了。可以存档，太好了，耶！存档，存档。他的那个。那鬼魂出现的时候都是非常猝不及防，因为没有声音。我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啦？因为上面给我拖椅子，我发现恐怖游戏里面的椅子真的很凶哎。派，先拿钥匙应该没关系吧？机械式的钥匙。基本美沙香的业务日子，basically 美沙香。1976年1月11号，主人の実家から大量のみかんをもらいました。ご自由にどうぞ。いつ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婆家给我很多橘子，请大家自由拿取。啊，下面就有个人说谢谢你。这个有必要给玩家看吗？就是我们有必要看橘子的故事吗？就是从老家从婆家寄的很多橘子来，到底是有必要给玩家看吗？本田顺子的日记二，为什么我拿到的成就？我是不是拿到全日志啦？我拿到全日志了吗？因为我刚跳出两个成就，喝的水。橘子的故事，甘麦的故事 ，Story of Orange。看一下，1978年1月4号，才开张没多久，警察就来问话了。听说石原小姐她去年年底就退，那个叫什么？去年年底就辞职了，然后就回辞职，可是却没有回家。心配でも、石原さん最近な長年の思いが届くかもと漏らしていたって同期の子たちが言っていたし、きっと恋人と家ででもしたのよね。しばらくしてふらっと帰ってきたりして。我很担心石原小姐，但是她最近说不定我常年的希望终于要实现了。就有一些其他的护理师说石原小姐曾经讲过这样的话，
她是不是交了男朋友所以就离家出走了呢？一定过没多久就会若无其事的回来了吧。那总之院方就通知大家在回家的路上要小心。或许这医院附近是有点太暗了。ばばばばばばば。院長先生が来ない。こんなことは初めて。まあ、先生が無断欠勤するわけがないし、休みの間に何かあったとしか思えない。外来を閉めて今警察に連絡した。嫌な感じがする。1978年9月18号，医生院长没有来上班，他第一次翘班。我认为那个院长应该不会随随便便的翘班，一定是他在休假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我们就先把，我们今天就先暂停营业，然后报警了。总觉得有一股不祥的预感。今日も先生は来ない。子供は車庫に残ったままだったそう。先生本当にどこ行っちゃったんですか？他的车子也留在车库，院长到底去了哪里啊？柬埔寨吧。先生はまだ戻らない。事故は事故に、事件や事故に巻き込まれたのかもしれない。みんな集めて今起きていることを全部話した。とにかく患者さんのことを考えなくちゃ。応援がもらえないとまずい。院长还是没有回来，说不定他卷进什么麻烦事了，所以我就召集了大家。跟他们说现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总之得先想想该如何安置患者才行。我们已经决定好该把其中两名入院患者安置到哪里去了。从那之后已经过了一个礼拜以上。警察は事件として捜査してくれているけど、何の手がかりもないなんで。警方已经开始展开搜查，但是好像没有任何的线索。今後は休業のための手続きに追われることになりそう。私たちも解散。これからどうしよう。何にも考えたくない。今後或许我们得来思考关闭医院的事情了。我们也得解散了。接下来该怎么办呢？我什么事情都不想想。院长突然失踪了。还记得当年来这里盘查的时候，真的是。很忙碌，这样。对，就我们现在这个主角是那个警察，当年院长失踪的时候有来这里盘查过，不过当年就是不了了之啦。我们应该不用再念日记了吧？我应该可以从那个被时光耽误的口译员的职责当中解脱了吧？我不用再念日记了吧？我要来先存个档，不用再念了吧，先存个档。哦，我们上一个 BOD 啊，有一半以上都是在念日记跟翻译。What the？ 欸，没有人这样啦。啊？ Doki doki。他是不是走了耶？我们刚刚拿到什么东西？我们刚刚拿到机械室的钥匙，机械室的钥匙。他应该没有要过来吧？事务室。哦，我们刚刚从这里过来的样子。11号房、12号房，欸，这里有来过吗 ？What the？ 怎么有英灵战车在哭？我先看一下这两间房间，再去看一下英灵战车。哦，这里有钥匙，欸，作业房的钥匙，作业房是寝室房旁边的房间吗？寝室哪来的寝室啊？哪里？我这边有，怎么啦？
怎么了啦？安坐啦，喜欢什么什么代志啦？我的啊，你们这样我不就不能躲了吗？断我中路，断我生路，换人。我这好像还没有来过。The gears start to move， 总觉得等一下可能还要拿唱片。英灵战车咧？どこだ？哦，这里真的没有来过。是你吗？あかちゃんの私の目が連れてく、哦，連れてくな。なんで出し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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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在那边看我。他就这样静静的看着我。你有种事再给我转过头来啊？是吧？是转不过来。他说：“小婴儿，哦，我的小婴儿，我的新的阿卡酱 ，mega， 哦，不要把我的婴儿的眼睛带走。What the？ 真的，这个婴儿他没有左眼，所以婴儿医生连眼睛连婴儿都不放过，婴儿左眼被挖走。Oh my god！ 为什么？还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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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总觉得摸他发生什么事情，我们先不要理他好了。阿卡酱阿卡酱阿卡酱 ，me nine， 阿卡酱阿卡酱阿卡酱，小婴儿小婴儿没有眼睛，小婴儿小婴儿小婴儿。哇，你也是写很多字呢，现代人一个月都不知道有没有写这么多字了。我是那个哦，都市传说的后续。深深大意了，深深一生以为，刚刚已经是这个游戏的文件的最后，想不到最后还有回马枪。我先来喝个水。大家有没有安安咯？啊，三话。襲撃、そして暴かれる過去。袭击以及被揭露的过去。我一直往里面探索。突然就发生了一件事。下半身がないミイラのような何かがとうとうこちらに迫ってきたのだ。有一个没有下半身的干尸突然朝我袭击而来，应该就是我一直在袭击我们的那个キシミ様。民族学者が残したメモを拾ってなかったら今頃どうなっていただろうか。要是我没有捡到民俗学者所留下来的笔记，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呢。这边还是硬给我加入民俗学者的梗。目が見えていない。音を立てずにいれば大丈夫だ。他看不见，所以不要发出声音就没事了。真的吗？我害怕的很想大叫，但还是努力的忍了下来，屏住气息。完全にやり過ごしてしまうまで、心臓が狂ったように打つのが聞こえてしまうのではないかと、気が気ではなかった。我的心臓一直狂跳，好怕被他听到我的心跳声。不気味な仮面をつけた人間の上半身、これがメモにあったお神様。我姓什么？我姓什么？他在这里面的都市传说是叫做我姓什么，不是キシミ様。なのか？他戴着诡异的面具，是一个人类的上半身。难道这就是纸条里面所说的我姓什么吗？距离天亮还有一段时间。时间过得越长，不可思议的事情就越来越多。我只能寻找出口了。然后在这之中，我也揭露了越来越多的事实。首先呢，是在 Endo 刚盖的时候，受到这一区的长者们激烈的反对，因为这个鹤板山是一座神山，所以不允许
这个重机不是重型机车哦，不是 Odobai 哦，是那个就是类似怪兽那一类的大型建筑器具，不允许大型建筑器具进入。的确，我在打工的时候也觉得非常的不可思议，这里也没有什么景观，然后也没有温泉，但是为什么在鹤板山的山坡上却有一座民宿呢？啊，なぜ？哦，抱歉，我刚刚看错，我刚完全看错，抱歉。这里的景观很好，然后又有那个温泉，那为什么在这鹤板山的山坡上连一家民宿或者是温泉旅馆都没有呢？そして大量猟奇殺人事件の少し前にも Y という従業員の男性が不審な死を遂げたこと。而在大量猎奇杀人事件发生之前，也有一位工作人员叫做 Y， 这位男性呢离奇死亡了。而这女志村，かつて危険のたびに職人を行っていたという事実だった。据说以前这里发生饥荒的时候呢，曾经有人吃人的惨案。那应该就是用活人献祭来对来抚平山神的愤怒。那因为心脏呢，因为灵魂是寄宿在心脏里面。山で心臓より下の部分のみを切り離し食料としていたらしい。哦，因为灵魂寄宿在心脏里面，所以他们在山上呢，只会切除心脏下面的部分，然后拿来当食物。从前这个鹤板山的神社里面呢，也祭祀着一个叫做“桃太郎様”的，看起来很像脚的乡土人偶。看起来这个人偶是用来，那个叫什么？用来安魂的，安魂仪式，用来做安魂仪式之用。这个水哦。啊，大概就是这样子。下一回最终回，天啊，饶过实况组的喉咙吧！你又在看我，拿起来会出事啊！赤ちゃんの人形だ、片目がないようだが，我不能拿是不是？他说这个小娃娃没有左眼，不过我觉得可能等一下还要再来解谜耶。哦，有了，就是你机械师。What？这不就是通往地下吗？要去地下室了吗 ？Oops！ 哎，那你？哎，是医生哎，是医生。配电盘有什么东西吗？你在这里偷藏什么东西？哦？哦，又要找唱片，163。哇，谁记得啊？163，天啊，完全不记得。好，但是啊，这有好多柜子哦。哦，黑的。これは不知道打开会不会有什么东西，但也有可能什么都没有。我先喝个水。准备啊，各位部分们。
你在那边？鸽子的是嘞，不是是。爱鸽协会给我出来！鸽子协会给我出来！这么给我撞门撞半天，我想说是要发生什么恐怖的事情，结果是嗯。哎、啊，还是说那是乌鸦？哦，应该是乌鸦吧？我觉得应该是乌鸦。乌鸦协会给我出来！又骗我，勒骗！我看一下，不是这里。哇，我觉得因为他们这边唱片太多了。哦，拿到三了，耶！哦，存档了，太好了，太好了，太。哎，哇，有电视可以看了，哎，大家来看电视哦。啊？啊？不是，不是要看电视吗？不是要 watching TV 吗 ？TV time 讲哪一喏？我现在要，黄黄感谢追随的手发录音。我现在要先在这里就是严阵以待，看他从哪边进来，我再逃出去。不是 TV time 吗？到底？这个是 bug 吗？这是一个真真正正的 bug 吧？啪！这是哪里啊？啊嘞？哦哦，我知道，我躲在这里就没事了，我躲进来就没事了吧？拍水刚刚有点大声，吓到你们的话很抱歉。啊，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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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为是打呼声，没有，我刚刚真的是在，我刚真的是学打呼声，没有错，你没有听错。等到他睡着了，阿妈只是睡着了。哎，你们还记得我们一开始来这个地方的时候，那扇门是锁起来的。但自从触发了刚刚那个事件之后呢，这个门就打开了。嗯，地上有一本周刊。哎，这收音机居然是关不掉的，红蝶既视感。周刊8月9号，来准备看那个鬼故事最后一集了。既然有这尊人偶，该不会……我鼓起勇气踏进了从前是祠堂那个歪的房间。原本在那件事之后，村里的公司有在这里封上了封印。虽然对于把封印解开让我感到有点害怕，但是说不定那个封印 早就已经没有效用了。我拉开后面的拉门，结果原来后面还有一个洞窟，然后我穿越了鸟居。 这完全就是林红蝶的剧情啊。他在穿越鸟居下去呢，就会看到有两个双胞胎在互杀，双胞胎 PK 赛。叮咚，感谢追随 Thanks for following。然后穿越一座红色的大桥，就可以看到双胞胎在 PK 了。きっとこの場所で分けられていたのだ。その光景が見えるような気がした。魂の宿る心臓は山の神に、そしてそれより下の肉は人々の仮に。哇，还押韵呢，大大。他说他们一定就是在这个地方分解的，总觉得分解的情景历历在目。他们把寄宿着灵魂的心脏献给了山神，然后再把心脏以下部位的肉块呢作为人类的粮食。哇，真的是蛮物尽其用的，突然觉得一尊人体好像 CP 值很高。必须在这个
必须把这个镇魂人偶祭祀在祠堂里才行。天哪，这也是零一代的剧情吗？就是要在最后执行仪式的地方啊，把那个御神镜拿去镇压，就可以完成零一代的剧情了。后面有可怕的气息，振り向いてはいけない。何かがすぐ耳元まで迫っている。私は駆け出した。后面有一个东西在追着我，而且它已经来到了我耳边，我赶快往前跑。足をもつれさせ、ブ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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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ようにして、祭壇に桃谷様を奉納する。奉納する。我半爬半跑的把这个人偶放在蒙波塔利萨玛的祭坛上面，然后就忽然出现万丈光芒包围了我，我就失去了意识了。这摆明就是零一代的剧情啊！不是历代历历在目，历历谁给我出来？一人两吃。当我睁开眼睛，发现自己在树林间。倒在树林里。何がどこまで現実で、どこからが夢だったのか、まるでわからない。我不知道哪边开始是现实，哪边开始又是在做梦呢？我回去废弃旅馆一看，一开始我进去的地方已经变得乱七八糟，断垣残壁，已经不能再过去了。所以我就摇摇晃晃的步上了归途。回去之后我睡了一觉，一觉醒来，结果居然发现在我的床头边，あの人形がちょこんと座っていたのだ。私は目を疑った。あの出来事はやはり夢ではなかったのか。那个人偶居然就坐在我的床头边，难道我所遇到的那些事并不是做梦吗？モージャの魂を何度か沈めることができたということなのだろうか。难道我真的镇压了王者的灵魂吗？我看着人偶的表情，叹了一口气。这就是我所体验的一切经验。女智温泉乡的百鹤山。今も M ローは廃墟として、物言わぬ魂たちと。共にそこにある。決して興味本位で近づいてはならない。现在这个 N 楼依然是一座废墟，跟那些灵魂们共存。请各位读者千万不要抱着好玩的心态靠近它。Ender Lilies， 那游戏我其实没有玩完嘞，因为玩到就是后来正式版推出之后，觉得好像没有那么好玩。余談だが、命の恩人かもしれない桃谷様はどうも捨てられず、それからは筆者のデスクの一角に座を占めている。これはこれで可愛いものかもしれない。附带一提，那尊人偶桃谷様救了我一命，而我实在是舍不得把它丢掉。现在他还依然正坐在我的书桌一隅，我觉得他还蛮可爱的。说什么你？好了，故事结束了。信じたくないが，真不敢相信。但是考量到我现在的状况，考量到你现在的状况，根本就是跟那个都市传说一模一样啊 ！What the？ 还有 BTC， 我是又被关厕所，不要来追哦！我又被关厕所嘞 ！What？ 哦、oh ，是这个吗？啊！啊！发生什么事情 ？What？ 好多人哦！哇！那不是我们上次玩那个垃圾游戏叫做……啊，那个我姓什么卡？那就是我姓什么吗？刚刚那不是我们上次玩有一款垃圾游戏叫《真沙楼》里面的怪物吗？
不瞒你们说，我们现在玩这个游戏呢，这个制作组之前做了一款垃圾游戏叫真沙漏，我有拿来实况过，我们整个玩完就是深深问号。结果他刚刚在这边放的真沙漏彩蛋，然后这个人偶这个面具的是真沙漏的那个怪物的面具，在那边给我偷放上一款作品的彩蛋。おしん様のお面、おしん様のお面を手に入れた，拿到了おしん様的面具。这就是仪式所使用的面具吗？哦，给我们看完彩蛋之后，提醒你还有那款游戏可以买之后呢，门就打开了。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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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英灵战车这里。有了，有了，来，眼睛还你。我的的笑了，笑得你心里发寒。笑得你心里发寒，给你看一个血红的房间，然后拿到一个成就。私の死死返して还给我，なんでなんでなんで，返して还给我，为什么为什么？阿卡讲，不会吧，大大，不要闹哦！我这边可是没地方可以躲哎！啊、哦，完蛋了，我完了，各位完了，完蛋啦！然后他现在又给我卡在门口，多谢哦。哇哦！兔子，你又在这边给我卡关，酷酷的，有了。哦，是暗门呢！哇哦，隠し扉啦！耶！哇，院长也真的是大费周章哎，他居然可以凭一己之力做了这么一个暗门，跟挖了一个这么大的空间。哇哦！哇，想必这里应该是新鲜的。カデユド様。ソラ，感谢追随，点头 following。新鲜的器官。このデートストッカーに遺体の一部を保存していたのか。对，他院长就是把那些病患呢、啊、跟护理师的尸体呢都藏在这个地方。National 又再度的当帮 National 打广告。我觉得这一定很臭，你们看旁边那一大堆垃圾，一定是一些什么内脏啊，一些不需要的东西，这里一定很臭。臭点 JPG。 好，ここは回雅月的手记四。 The truth about Yonesawara Hospital。 哦，我应该拿到全部的文件了吧？来，喜欢本台的朋友，第一次来的朋友，记得要按一下追随，按一下 follow， 感谢你。1977年12月4号，他说：“可恶，那个护理师石原，他发现了。”機械室で何してるんですか？とヘラヘラ。笑っていた。まさか大先の下肢のことまで感づいているのだろうか。难道说他发现大旗的下肢就在这里吗？石原他笑着，他贼笑着对着我说：“请问你在地下机械室做什么呢？”就是那个医生，他在地下室处理地下机械室处理遗体的时候，刚好被这位护理师石原发现了。
年末の休暇に入ったら改めて会いたいと言われた。これ以上探られるのはまずい。こんなところで邪魔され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他说等到放年假的时候希望早一天再跟你见面，希望他不要再追查下去了，都已经到了这个地步绝对不能够被他打扰。1977年12月10号建吾生日快乐。いいことがたくさんありますように，希望你可以遇到很多的好事。1977年12月29号啊 What?护理师石原在12月24号发现医生的秘密，然后呢12月29号もう後戻りはできない。石原の体は冷凍ストッカーに入れておく。石原护理师的身体在12月29号已经变成一具冰冷的尸体了，已经无法回头了。我决定把石原的身体放在冷冻库里面。残るのは男性の心臓だ。できるだけ若く状態のいいものを岸見様に捧げなければならない。接下来只剩下男性的心臓了，希望可以找一个年轻一点的把它献给岸見様。石原不是那个石原啦，警方来医院盘查石原奈奈美的事了，因为她从去年年底就下落不明。虽然也有可能是刑事案件，但看来警方决定把她当作是离家出走啊，或者是私奔案来处理。警方来我们院内稍微搜索一下就结束了。このまま忘れられてくれればいい，希望他们就此忘记这件事。1978年4月16号あと少しだ，再一下就完成了。宫本直树他得了感染症，所以我们把他移到隔离病房。宫本他的身体状况越来越糟，看来已经是一个重症病患了。あと少しだ，夏までには全てが整っているはずだ，再一下就可以完成了，在夏天之前应该可以找到所有的部位。1978年7月18号いやよかった。一時はどうなるかと思った。一心臓が取れた。天哪，真是太好了，我本来还以为会怎么样了，幸好我得到了不错的心脏。宫本直树的心脏实在是太棒了。他们一起が出てしまった，让我忍不住赞叹，他的心脏这么棒，是不是？而且我的摘除心脏的手术的功力也真是很棒，我真想为自己拍手。这么一来，所有的部位都收集完毕了。真是棒。1978年8月16号他把所有受害者的那个肢体呢都缝在那瓶身体上面。那些肢体部位根据缝补部位的不同呢，移动速度也会不一样。比如说大旗的左下肢呢，就是把它缝在上半部会动得比较快。本来以为就像一般人偶一样的这样缝合就好了，看来并不是这样子，看来必须要多试几次才行。1978年9月1号，距离仪式的日子只剩下一点点了，但是生的箱子打不开。何に使うのかもよくわからないままだ，而且我也不知道该把这个箱子用在哪里才好。古文書には死んだ者の歯とあるように読めるけれど，美佐子と健吾の歯が必要なのだろうか。在古文献上面记载的需要死者的牙齿，难道说还需要美沙子跟健吾的牙齿吗？看来生的箱子应该是要在仪式结束之后使用的。
反正对我来说，只要能跟他们两个说话，一切就没有问题了。1978年9月16日、本田さん、佐藤さんには連休は演出して気晴らしにしてくると伝えた。今日ついに儀式を決行する。何が起こっても後悔はしない。美佐子、健吾、声を聞かせてくれ。我跟本田还有佐藤说，我要趁着连假去远方旅游。今天，就在今天，我决定要来执行仪式了。不管发生什么事情，我都绝对不后悔。美沙子健吾，让我听听你们的声音吧。所以医生他就在1978年9月16日执行的仪式，然后就消失了。原来夏洛波明的职员是被院长所杀害的啊！医生他认为这个仪式是要。是一种招魂仪式，可以让他死去的小孩跟老婆绘图转生。那为什么执行仪式之后，医生就消失了呢？我的，哎，他自动存档了。这个东西应该是医生他所缝的那些受害者的身体。那我们先在这里，哦，这里有个尸体。院长的歯を手に入れた。院长的牙齿，原来院长在这里。好，总之院长他在当年执行完仪式之后，可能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就被杀害了，所以就一直被关在地下室，因为没有人知道这个地下室的存在，大家都以为院长失踪了，所以导致这个医院最终是关门大吉，变成废墟。那我们在拿到他的牙齿之后呢，我们要先去做一件事情，才能开始跑我们的两个结局。然后呢，这边有个生的箱子，把院长的牙齿放进去，那这个生的箱子就打开了，拿到一个生的木板，然后又拿到了一个古文献。那因为主角他看不懂古文献，所以决定之后再拿给认识人看这个古文献。那我们这里先存档。有了，哎，来了来了来了，幸好刚好存档。哎，不是那个声啦，你们在那边。可以出来了，哈？门直接坏掉是不是？不给躲了是不是？大大，凶哦！没关系，反正我们要结局了，凶巴巴，生气气。好，准备跑结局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东西。このミイラは追いかけてきたやつか。なんなんだいだい。这个干尸难道就是刚刚一直在追杀我的那个东西吗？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这个就是院长他收集所有牺牲者的尸体所缝起来的。キシミ様。但不知道为什么这边有一尊，然后那边有一尊。
那现在这个机器呢？这个机器我们一用下去就可以准备看结局了。然后我们先来看比较不好的结局。这边写着一个酱的牌子。上面写的酱。我们现在看第一个结局哦。要操作看看吗？它就是那个混雅乐的机器。不知。这个视角，我觉得我们变成 Kishimi Sama 嘞。把那个生的板子放进去。那这样这边的板子就变成生了。夜明けが近い、もうじき山の彩が赤く染まる。天色已经快要亮了，然后这天空露出鱼肚白。他这边不是写鱼肚白，但是反正如果是中文就会这样写。那山の后面那个字，我不知道有没有念错。無線で連絡を入れるとどっと疲れを感じた。我用无线电联络局里，然后突然感觉到好疲惫。这么一来，十年前米沙原医院所发生的一连串事件真相，终于要真相大白了。この場所で何かがあったのかもしれない。或许这个地方真的发生过什么事情。几天后，我将在那个盒子里面所找到的文献呢，交给专家看过了。こんがガク、それは数百年前の呪術道具らしい。混雅乐是一个几百年前的咒术道具，各位，根本就跟院长所想的完全不一样，这个误会很大哎。院长以为那是一个绘图转生的道具，结果是拿来诅咒别人的道具。権力者たちが覇権を争う中で、鬼神に生贄を捧げることで、大敵を呪い殺さんと生み出された、いわく月の代物だった。当权人士呢，为了争夺权力，所以就使用了这个东西来向鬼神献祭，诅咒杀害对手。表心台に，他这个字好像写错了。表心台に降りた鬼神、お鬼神様が、鬼殺に記した人物を地獄へ引きずり込んでくれると信じられていたのだ。他误会真的很大，院长先生。其实因为沙玛这位鬼神会将写在木板上面的这个人拉到地狱里。やがてあまりの重力の強さから悪霊の暴走を恐れた構造によってこの秘術を封印される。
因为他诅咒的能力实在太强了，所以高僧们为了害怕恶灵失去控制，所以就 把这个东西给封印起来。他就这么把它给封印起来，但是经过了长久的岁月，不管是记忆啊或是文献啊，都已经不知道流落到什么地方去了，所以最终这个魂雅月这个诅咒物品居然变成古董流落到市面上。米沢田院長はきっとこの今学をよみがえりの秘具と思い込んでいたのだ。米沢田院長一定是误以为这个魂雅月是让人死而复生的道具。你真的是误会很大耶，大大，不是让你回头转身的啦，是让你来诅咒杀害别人用的啦。你们有没有觉得就是不知道院长在瞎忙什么？而且更瞎的是他真的很瞎。喫茶には院長の病死した家族の名前が書かれていた。这个木板上写着院长他所病死的家人的名字。院长这个小天才，他以为把想要复活的人的名字呢写在木板上面，在使用魂雅月，他死去的老婆跟小孩就可以复活的。殊不知这个木板是要写你要咒杀，你要下咒的对象的名字。你真的是误会很大呢，哪呢哈，到底在瞎忙什么啦？你瞎忙好几个月，全部都是梦一场。天哪，銃殺大将がすでにこの世にいなかったため、行き場を失ったオキシミ様が中礼開始となって高齢者である院長の命を奪ったのだろう。哦，吓到一个不行。那因为写在木板，照理说写在木板上必须是活人的名字嘛，那院长却把死人的名字写在木板上。那可是那个摩西娜已经被请来啦，基西米萨玛已经被请来啦，那可是要诅咒要杀害的人已经死掉，那怎么办呢？那基西米萨玛他不知道要他要杀谁啊，就是你把人家请来，可是他没事情可以做，那怎么办？他只好杀院长交差了。对，就是下凡之后，诶，我说的你去死了，那我要杀谁？嗯，那就杀你好了，在场就只有你这个阿呆，我不杀你杀谁？所以 Kishimi Sama 他就被 院长招来，然后又把院长杀了。是不是蛮合理的 logic？ 我也是觉得蛮合理的啦。对啊，在场就没有别人啊，不杀你杀谁？当然神杀你啊。すべては彼が失った妻子に再び会うためにの行いだったと考えるとやりきれない。这一切全部都是他为了与死去的妻子再见一面，想不到居然会落到这步下场，真的很呆耶，院长。宮本の母親には私の体験し知ったことのすべてを伝えた。我将我所知道以及体验过的这一切呢，都告诉了宫本的母亲。そうでしたか。先にそのアンティークを見つけたのが私でなくてよかったのかもしれない。这样啊，幸好当初找到那古董的人不是我。然后说完之后，宫本妈妈就深深的鞠了躬。さあ、これから忙しくなる。那么接下来就要变忙喽。医院での出来事すべてを上に信じてもらうのは難しいかもしれないが、私にはできることがあるはずだ。虽然很难让上面人相信医院所发生的这一些事情，但是我应该还有事情必须做。とりあえず久しぶりに。
ひげでもするかとふと思った。好久没刮胡子，来刮个胡子吧。Thank you for playing. 他那个结局其实可以非常非常快拿到。当你进入这家医院之后呢，你可以马上回头，然后他会问你 ，Kaidi Maska， 你要回去吗？嗨，我们就回来了。医に足を踏み入れた瞬間、ビンと膝が硬直した。我一踏进医院，就觉得整个脚都僵直了。モデツだ、険悪感だ。觉得有一股非常不祥的预感。明明我全身都拒绝着要进入这家医院，但是这医院里面的气氛倒不如说是非常欢迎我这个侵入者。なおさら、恐ろしい。这更令我感到头皮发麻。この場所で何かがあったのかもしれない。这个地方或许有什么事吧。しかし、もう無理だ。但是我已经走不下去了。キビスを返し、飛びつくように車のエンジンをかける。我马上转身，飞也似的冲进车里，打开车的引擎。当我终于看到路灯的时候。苦い液体がせり上がってきた。这边我不知道该怎么翻，就是大概是就是有一种很想反胃的感觉。宮本の母親には再調査したものの、特に進展はなかったと報告した。我对宫本的母亲说，我已经调查过了，但是并没有什么进展。本当に夜に調べたんですか？と。食い下がる声を無視して電話を切った。他说：“你真的在夜晚去调查了吗？”但是我无视他的声音，把电话挂掉了。それから一週間後、米沢の院後で変死体が発見された。在那之后过了一个礼拜，米沙园医院的遗址发现了一具离奇死亡的尸体。喝个水哦。宮本登美子だった。那个人正是宫本登美子。業を煮やし、自ら現場へ向かったのだろう。他大概是无法接受这个结果，所以自己就前往那座医院了。けれど私は背を向けた自分を責める気にはなれない。但是我并不打算责备。离开医院的自己，ただ無力感を抱えながら日々の仕事に追われるだけだ。我只能抱着无力感，每天忙于工作。那我们来总结一下这款游戏哈，这款游戏我给95分。那它的讲解一下这个游戏在干嘛？我们这家医院的院长米沙元院长呢，因为他失去了老婆跟小孩，感到很自责。有一天得到了一个古董叫做魂雅月，那他调查之后，认为这个魂雅月应该是可以让死者死而复生的仪式用具。那为了让死者死而复生呢，他就去收集的，他就害死了医院里面的很多人，包括医院里面的患者啊，医院里面的护理师啊。然后用他们的四肢身体来拼装出一个邪神，拼装出一个 Kishimisama， 误以为一旦执行这个仪式，他的老婆跟小孩就可以死而复生了。但是其实他完全是大大的误会。这个魂雅月它不是让死者死而复生的道具，而是古代拿来诅咒杀害敌人的道具。那因为院长他写在那个木板上面的名字
是他老婆小孩名字，就是已经死掉了嘛。那这个邪神被召唤下来之后，他总要杀一个人啊，可是没有人可以杀啊。院长院就是县长只剩下院长一个阿呆，他就杀害院长了，所以院长就死掉了。那因为院长他死在地下室，所以没有人发现，那这家医院就关门大吉。过了十年，那有一个死在医院的患者的母亲呢，觉得这家医院不太对劲，所以委托男主角前来这家医院调查，终于发现了这个事情的真相。那我们最后的那个三个结局呢，第一个结局回家是你可以一踏入这个医院就马上转头离去，哎呦吓我一跳，一到医院就马上转头离去。最后呢，主角他会活在愧疚感之中，而且当初打电话委托他的那一位宫本女士呢，会亲自来到这家医院探索，然后就变成尸体了，因为就被他杀害了。那第二个结局是我们没有拿到生的木板，就直接操作了魂雅月，也是被这个邪神给杀害，就变成这个邪神的一部分，在这个米沙园医院徘徊。那第三个好结局是我们正确的使用生的木板，然后逃过了这个邪神的追杀，终于知道这家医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然后也跟那位宫本太太有所交代，就安安全全的回到了自己平时的岗位，可喜可贺，可喜可贺，大概就是这样子。Thank you.